刚刚从这里路过的时候，发现有一只小鸟从外面飞到里面草丛里面去了，应该是刚出窝的。走吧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我分析应该是土画眉或者红尾水居，因为这两种鸟在这里发出了报警的声音。听一下，走吧，去看一下。刚刚就飞到这个位置在。哎，怎么没有啊？哦，我看到了。的确是一只红尾水居。这应该是从窝里面掉下来的，或者刚出窝的吧？拿起来看一下。哎，你还跑？嘿嘿，这个小尾巴。待在草丛里很容易被蛇或者猫给吃掉，我们把它拿到放到树上去吧。跑了一圈不见了，哎，我看到它了，一个性感的小尾巴。没有蛇吧？这里面？哎，出来了，的确是一只红尾水居。你们听一下，它们的父母正在树上面叫。这就是他们的报警的声音。这么小的时候，它还不知道怕人。来，尾巴闪起来，这种鸟尾巴最喜欢闪了。这种鸟在我们这里数量特别多，它们的鸟窝一般的在石缝里面，或者别人车里面，或者是树洞里面，还有乱草里面，包括别人家的燕子窝以及墙洞里面，都是它们最爱筑巢的位置。而且一般都是靠近有水的位置，这个地方就有一条河，这样的话它们寻找食物就特别方便。我顺便说一下，在户外的话，捡到这么大的小鸟尽量不要带回家，这么大基本上都是出窝的年龄。其实你抓它的时候，它们的父母就在旁边看着，一直在叫。因为这个季节鸟类都在繁殖，然后我的后台私信每天最多的都是捡到各种小鸟，问我怎么办。其实除了特殊情况下，尽量就不要把它们带走，因为很多人也不会养，然后你也不知道给它保温，你也没有时间，最后带回去慢慢的都养死了，等于是害了它。把它放到树上，或者找到它们的鸟窝，把它们放进去，这是最好的办法。很多人都不了解鸟的习惯，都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你们听一下，现在这个小鸟的父母正在附近发出了报警的声音，它每一种叫声代表的意思都不一样，就这种声音。刚刚我在这里蹲守了半个小时，应该是发现它们的鸟窝了，就在这个位置。母鸟刚刚叼虫子过来了，特别矮，一个鸟窝，看到没有？而且我还发现有一只小鸟，嘿嘿，一个小嘴巴还有眼睛，应该是没有错的。我们把这个小家伙放进去吧，我估计应该是窝里面的小鸟太多了，又到了出窝的年龄，抢食物的时候掉下来的。去吧，快去！哎，进去了，嘿嘿。好，再见了。有人好奇你是怎么判断它是一只小鸟的，就从那里一飞。因为鸟的年龄不一样，它的飞行姿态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像这么小的鸟，它飞不稳，所以一眼就看出来了，那种摇摇欲坠的感觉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你不懂鸟的习性，完全不懂鸟的话，你是看不出来有什么区别的。包括这些小鸟的叫声，我们不用看都能听得出来它想表达的大概的意思。又在旁边的石缝里面发现了一窝小鸟，看一下，嘿嘿，走吧。还有这个挖掘机里面也有一窝红尾水居，就在这里面。而且已经有鸟蛋了。我们这里的鸟窝特别多。好了，回家去了。哎呀，这个白眼狼，我都以为它不会再回来了。刚刚给它上食物的时候飞走了，这又回来了。
回来给它搞点玉米吃一下。哎呀，你又不能吃，凑啥热闹嘞？这家伙最喜欢吃玉米了，不过它不一定敢靠近我。饿得吃草都不吃我手上的玉米。早上一大早跑的，现在都下午2点多了。本来早都应该放生的，不过现在冬季不好找食物，所以等到春季再放吧。来，给你搞点玉米。一伸手它就跑，从蛋开始孵化的，真是一只白眼狼啊！这金黄的玉米都缩短不了我和它的距离。这智商直接掉到沟里面去了，把它给逮上来的。早上6点多跑的，今天早上我们这边结冰了，特别冷，我估计在外面也冻着了。加上这个季节根本都找不到食物。哎呀，在箱子里面给它搞点玉米，太勉强给我一点面子。这玩意儿就是没感情，和鸡哥真的是没办法比呀。好了好了，你再吃2口吧。等到明年春暖花开的时候，我就把你给放了。没感情也挺好的，起码放生之后它不容易被人抓到，不像鸡哥那样，是吧？说起鸡哥，我不得不盘一下它，看它的嘴巴是不是好多了？我上次给它修过了。还有很多人问鸡哥的嘴巴到底怎么了？这家伙我以前把它放生了，结果放生1个月之后被别人关起来了。然后在笼子里面撞的，嘴巴撞断了。当时别人告诉我，因为它的叫声比较好听，所以说没有吃肉。还好，最后我又把它给救回来了。这家伙也是粉丝给我的蛋，然后孵化出来的。这家伙的性格跟那只鸡完全不一样。这家伙今天好高兴啊，一直炸着个羽毛对着我转圈圈，我都不敢伸手。上次我一伸手，他一脚踢在我手上，直接踢了个洞。看这个状态，应该马上就要叫2嗓子了。他一般的抬头挺胸，然后嘴巴微张，观察一下环境就开始了。就有的时候不知道他具体什么时候叫。开始了，我试一下抚摸它，看会不会打断它。还是不行哦。以前它只要叫的时候，你把它嘴巴捏着，都阻挡不了它的叫声。现在只要碰一下它，它马上就停止了。不过今天它真的是出奇的高兴啊，一直在叫，又开始了。再来试一下。哎，这下可以了哦。鸡哥恢复了吗？还是挺可爱的。完了，这是叫上瘾了，一嗓子接一嗓子的，可能真的是今天天气不错，心情也好。好了，满足了。今天鸡哥表现不错，让他自己在这里溜达一圈，注意安全哦。兄弟，要不换一个吧？你的女朋友已经没了。这鸽子还挺执着的，自从我把他女朋友换给另外一只鸽子之后，他就待这里不走了。还好他不会说话，不然的话就不是咬我这么简单，可能还要骂我了。前几天我不是给我家的一只母鸽子换了一只公的吗？现在都关着在，准备等个10天8天之后把它们放出来，看一下会不会跑掉。之前和它配对不会孵蛋的那一只公鸽子，这不就没对象了，所以我决定把它也关起来，不然的话会干扰我刚配对的鸽子。最大的问题就是母鸽子就这么2个，所以说咯，你就倒霉咯，你自己拐回来的女朋友已经被我送给别人了。这也导致这个家伙现在脾气异常的暴躁，不是咬我就是咬其他的鸽子。毕竟女朋友是他自己拐回来的，现在我送给了别的鸽子，他能不生气吗？是吧？哎呀，这个家伙过分了啊！不仅咬我，还拿翅膀打我，这小伙子。野兔鸽子能帮我充个话费吗？肯定可以呀！现在我们村好多人都喜欢找我帮忙充话费。还好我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领了话费券，那边充值快，秒到账。现在点商城进充值中心或点评论区，就有机会领1到4元话费券。月底该充话费的，快去评论区看看吧。完了！自从我把他的女朋友分给另外一只鸽子之后，他现在一直追着咬我，刚刚还从空中飞下来啄我的脑袋，这脾气也太暴躁了吧！不过我就喜欢这种暴躁的小鸟。而且我刚刚就回家喝了个茶的功夫，他到处叼材料，又跑到仓库里面来了。现在你都是单身的，你找材料有啥用啊？
来，过来，我带你去找女朋友。哎呀，这是不相信我啊！以前一伸手就飞上来了。关键是我刚刚在仓库的地上还捡2个鸽子蛋，而且全都破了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下的，挺可惜的。等一会儿煮了喂狗子吃。然后你也别咬我了啊！这几天你就在外面出去转转，看能不能拐回来一只。主要也是没有笼子关了。等过几天那一只公的给朋友送过去之后，还是让这个家伙和他自己拐回来那只母鸽子待在一起，毕竟是他自己凭实力拐回来的。看能不能再去拐一个，不然的话，只要他看到我就不停的咬我。我倒是不怕咬，主要是动不动飞到我头上啄我的头发，这谁招架得住啊？是吧？哎呀，这家伙脾气太暴躁了。咋了？追的一只猫追到树林里面去的，很了不起是吧？还在跟我炫耀嘞。刚刚把一只黑猫追到树林里去了，然后过来就，你小子想亲我是吧？还好没亲到。追的一只猫都不知道自己姓什么了，特别高兴，好像要问我要奖励一样。也就跟着我的时候，它胆子比较大。平时我听邻居说，经常有猫欺负它，它都不敢反抗。这狗子真的有点狗仗人势哦！你一直盯着我干啥呀？还舔舌头，该不是想吃我吧？今天我没有给你带吃的，等会儿回去给你搞点火腿肠，奖励你一下。走吧，回家去。回家的路上又遇到一只猫，嘿嘿，哎，你怎么跑了？火腿肠不想吃了？这只猫好凶啊！顶住压力，不要怂。要不是我在这里，狗子早都吓跑了。算了，别找了，找到了你也不敢动它。挺会装的啊，还在到处找猫。猫我都看到了，它假装没看到，当着我的面演戏的。这猫不在这里吗？那一只猫刚刚从这里跑了，我一看，我之前挂的葫芦掉了，铁丝断了。不过也没关系，现在鸟的繁殖季节过了，它们也用不上，带回去晒干，等到春天继续挂。又发现了一只猫，这一天跟着我出来好忙哦。不知道的还以为它是猎犬呢，实际上它特别温顺。回来了，答应给你搞点吃的，你在这里玩一会儿。我去找找还有没有火腿肠，顺便把葫芦放到这里晒干。过段时间把这些葫芦的籽儿给掏了，找个地方挂起来，明年让野生鸟繁殖。回来！这狗子闲不住啊！我就回家几分钟，它就跑了。你的狗腿子跑得可真快哟！来，答应你的火腿肠。好像有3、5天没给它吃火腿肠了，都开始从我手上抢东西了。这一根吃下去好像不顶用啊。等一会儿给你搞米饭吃，然后里面再加点火腿肠。不急啊，你先去玩吧。这就是我们家狗子下午要吃的饭。米饭加汤，还有骨头、瘦肉之类的。晚点再给它喂。这狗子最近的饭量特别好，明显长胖了一圈，希望越来越胖。以前我就养了这么一只鸽子，天天放着在。后来它凭实力自己拐回来的一只母鸽子，别说真的挺好看的。于是它们就开始了繁殖下一代。从此以后，家里的鸽子越来越多了，而且它们仿佛就像克隆出来的一样。都是一个颜色，我都不知道我已经送人送了多少了。而且这一对你们看一下，长得简直是一模一样。重点是他们2个又组成了一对，正在繁殖。所以说我现在要给他们配一个其他品种的鸽子。前段时间别人不说送我一只淑女鸽吗？送鸽子的大哥让我等1个月，结果他真的放我鸽子了。开个玩笑啊，其他的原因我也等不了了。于是这2天我自己弄了一只仙女鸽和淑女一字之差，
不过长得真的是完全不一样啊，品种不一样，但是效果是一样的。主要的目的是为了改变我家鸽子的基因，不能每一窝出来都是一模一样的，我都已经分不清它们谁是谁了。抓鸽子之前，先把我口袋里的饮料带回去，以免跑飞了。来，给我喝。给你吧，反正我多得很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买的可口可乐，畅爽带劲，气泡十足。这6瓶还不到9块9，我还买了好多小零食，好吃又便宜。而且现在有超多优惠券限时发放，买到就是赚到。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买。而且刷到我视频的粉丝有福了，我给大家争取到了超多专属优惠，就在评论区，先到先得哦。我现在要做的就是要把在老鼠堆里面繁殖的那一只母鸽子给抓过来，每一次也繁殖不出小鸽子，所以说干脆重新给它配个对吧。这几只都不是，老鼠堆才是它们的最爱。果真在这里发现了一只，没看到那一只母的啊，该不是又下蛋了吧？赶紧去看一下。还好，窝还在，但是没有下蛋，到处都找不到它呀。回家的时候发现它在家里面偷吃鸽粮，这个小伙子，话不多说，直接把它们关进去，让它们培养一下感情。预计10天左右再把它们放出来，希望这一只新来的鸽子不要跑路了。这只母鸽子自由自在惯了，关一下它好慌啊，委屈一下你哦。和它一起在老鼠堆孵蛋的公鸽子，还试图把它带走嘞，可惜你们的智商在一起有点不合适。好了，现在让它们熟悉几天，然后配对繁殖吧。我就特别好奇，身上只有几根红色羽毛的鸽子，怎么后代全是红色的鸽子？太不可思议了！下来！尾巴都没有，还在跑嘞，看起来有点弱，它的速度和反应能力都不慢哦。赶紧下来，过来！哎呀，你终于下来了。这个家伙到我这里现在已经3个月了，到现在这个羽毛还没换好。以前我放生的土花梅这么大的时候，基本上都已经自力更生了，偶尔回来看看我，然后慢慢的就不再回来了。这个家伙到现在我还特别操心，到现在羽毛都没换好，看一下头上多丑，还在发育呢，而且动不动喜欢让我给它喂食物，见到我之后像个小孩一样，特别粘人。它可能觉得我照顾它是天经地义的，这个发型真的是丑得像南海恶神一样。走，给你搞点吃的，免得你饿死啊。我一伸手，它就张嘴问我要吃的。为啥现在我还要照顾它呢？因为它还在换羽毛，而且现在冬季天气比较冷，也不好找食物，换羽毛需要大量的营养，如果营养跟不上的话就会暴毙或者冻死。所以说放生的时候我们也要根据实际情况，并不是说把它养大之后就把它给丢了，那可能不是放生，有可能是杀生。所以说我们要根据鸟的实际情况去判断。这个家伙现在身上大量在长羽管，这个时候需要大量的营养，一定要照顾好它，让它能安全过冬，活下去才是关键。该说不说，放生了这么多土花梅，你是最会享受的，除了让我挠痒痒，就问我要吃的。所以说必须要满足他的要求啊，谁还不是个孩子呢？而且这个家伙是我放生的土花梅里面最丑的一只，没有之一。最后一条，没了，你可真会享受，就是这几根发型看得我想笑。这个物种有个通病，只要你抚摸到它的脖子，好像会上瘾一样，你手稍微动一下，它就把脖子伸着，让你给它挠痒痒，特别舒服的样子。而且从小对我的手情有独钟，站在我手上喜欢撒娇。这尾巴都还没有嘞，不过已经快长出来了，最多半个月左右，应该羽毛就换好了。吃饱喝足，你可以走了，继续出去锻炼吧。哎，这该死的鸽子，你可别咬它一口啊！还好，我家的鸽子除了喜欢咬我，对其他的物种没什么兴趣，并没有攻击它。看这个家伙上树之后多开心，这树上的鸟特别多，让它自己在野外熟悉一下环境。不过我也挺操心的，
就像那一群野八哥一样，天天数量都在减少。反正不是被天敌给吃的，就是被猫给吃的。不过有些事情我们也控制不了，没办法，让它在这儿玩吧。天气挺不错的，把几个兔子带出来溜达一圈，都跑到菜地里面去了。我现在兔子越来越多了，抓起来，带它们晒会儿太阳去，等会儿菜都被它们吃光了。这一只母兔最好抓，特别乖，总感觉它要生小兔子的。把它们混养在一起已经有1个多月了。这一只也特别好抓，挺乖的。这是1个多月前别人送我的，别人家里不让养了，没办法，所以我就收养了。主要是特别好看，不然的话我还不要嘞。主要是觉得放在家里面味道挺大的，所以都不支持。我不怕，我地方大得很。这个家伙放养了1个多月之后也都不得了，最不好抓的就是它了。不过我的手速特别快，抓它也是小意思啦。这家伙吃的可真胖啊，好像也是一只母的。带它们晒晒太阳去，不能一直在菜地里面待着。都不要跑了啊，菜也偷吃不少了，应该都吃饱了。老老实实的在这里晒会儿太阳。中间的这一只是公的，两边的都是母的。我怀疑要不了多久，我会有一大群小兔子。是天气好，还是它们吃饱了，还是比较乖嘞？它这里这么整齐吗？都不带动一下的。而且你们不要以为我就这3只兔子，其实还有一只黑色的，你们之前应该也见过，是别人家的，准备杀肉了，所以说我就弄过来了。这要是再加一只黑色的，4只躺在一起，4种颜色，这个画面就好看了。可惜那一只黑的实在是太野了，毕竟别人也不是当宠物养的，所以说从来没有互动，怕人很正常。我养兔子没事我还和它们互动一下，所以说基本上还算是挺亲人的吧。就让你们几个在这里好好晒一会儿。这几个家伙掉毛掉的也挺严重的，所以说在城市里面养这种小家伙有的时候的确挺烦。这也导致每年都会有很多人要给我送各种小动物，不过90%的我都没有要，我还是选择适合我自己的，我才能把它们给养好。晒了半个小时，这身上都晒烫了。这兔子是长胖了还是怀孕了呢？好重啊！关起来。我们家的兔子现在都住猪圈里面，混养的，环境够大，所以说也不担心味道。每天都要给它们做卫生呢。我刚刚还洒了一遍水，等一会儿继续收拾。顺便给大家看一眼那只黑兔，要不是颜色特殊，我真是不想要。主要别人要杀肉的，我觉得挺好看的，胆子特别小，也不知道公母。罐子里面棉花都放了，看一下它们最近会不会生小兔子。这里还有一个窝，而且前段时间我把别人的一只黑白道奇公的和它们放在一起放了3天，不知道有没有配对成功。如果配对成功呢，到时候肯定有饭桶同款的兔子，到时候我们看看吧。这个家伙晒得有点热哦，就他在外面躺着。好了，你们自己玩吧，我去摘柿子去了。前段时间我不是说要给我家这一只母鸽子换一只公的吗？因为它总是下蛋，下的特别多，但是没有孵化出小鸽子。更重要的是，他们这个家族繁殖出来的后代颜色基因特别稳定，所以我想换一下其他的品种或者其他的颜色。结果这个事儿我说出来之后，有几十个兄弟要给我送鸽子，我真的特别感谢你们。后来我就选择了有一个兄弟家养的淑女鸽，是一只公的，但是要给我送过来之前，他出差了，要1个月之后才能回来，所以到现在为止还是没有鸽子。在这期间，这个家族的鸽子也没闲着，又开始搞孵化了。10多天之前下2枚蛋，我今天来看一下啥情况。我估计是孵化不出来。你们这是狗变了吧？动不动就咬人，脾气异常的暴躁啊！还好我皮比较厚，我是不怕的。搞得还挺认真的，结果一只都孵化不出来，有啥用哦？而且每一次都选择在老鼠堆里面做窝，真是服了他们了。这个公鸽子的智商有点低呀，我把蛋拿走了，然后它还在那里孵化，我放在它前面，它都不知道把蛋给拿进去。你们应该记得我以前把鸭蛋给拿走了，鸭子是什么反应吧？放到旁边，它马上就用嘴巴给勾进去的。这鸽子都不知道把蛋给带回去，难怪每一次孵化不出来。我现在终于能理解了，
就这种孵蛋模式，能孵化出小鸽子吗？我准备看一下蛋有没有受精，我预计和以前的情况一样。我刚用手电筒照了一下，里面啥情况都没有，废了。我刚刚把公鸽子给赶走了，然后它又回来了，结果它还是这个样子。难怪孵化不出来了，理解。蛋已经被我拿出来了，反正也没啥用了，带给母鸽子看一下，然后就丢掉。哎，这哪一只是母鸽子啊？这个基因强大到长得都一模一样，我都分不清了。这一只就是母鸽子，我测试出来的。它以前特别喜欢追我，跟个侦探一样，我走到哪里它跟到哪里。现在对我有点距离感，等到那个兄弟回来了，我就给你换个鸟爸。现在的鸟爸太不靠谱了，难怪每一次孵化不出小鸽子。而且我也想换一下其他的颜色，每一只都长得一样，吃的我都担心影响智商。刚还挺怕我的，这一会儿又开始咬我了啊！最多10天8天的就给你换一个，到时候孵化出来的小鸽子就是其他的颜色和品种啦，我们一起期待。这货今天有点激动哦，刚才不停的攻击这个葫芦，今天我准备把这些葫芦全部都锯开，过几天就挂上。他可能以为这个葫芦是我的手，所以他不停的攻击。我可不想听你这个大嗓门。好了，你自己去玩吧。最近他真的是异常的激动，我走到哪里他追到哪里。这些葫芦全部都晒干了，今天锯开，全部掏空，过几天找合适的位置挂起来，给户外的小鸟繁殖。这个葫芦就不给小鸟做窝了啊，唯一的一个，我舍不得啊。很多人说没见过葫芦里面是什么样子，这是我去年锯开的，放在户外小鸟筑巢了，然后冬季葫芦掉了，我又捡回来，今年继续挂。就从这一个开始，听一下，里面都是葫芦籽。给没有见过葫芦里面是什么样子的小伙伴看一下，里面都是葫芦籽，今年又可以继续种了。给户外的小鸟筑巢，里面的空间一定要大一点，所以说必须要晒干，晒干之后它壳跟籽都分开了，现在就可以了。内部空间很大，口特别小。这是第二个，这个口有点大，这个里面的空间比较大，所以看的就很清楚了。完了，这个古董被我用坏了，我要重新去换一把锯子。用这玩意儿继续。好了，基本上全部搞定，这又省了多少钱呢？自己动手自己种，这么多葫芦籽，今年全部种起来，最少有100-200个葫芦。最后这几个有点小，留着给10姐妹珍珠鸟做窝吧。这2个是被老鼠给祸害过的，这一个你们说怎么弄比较好啊？割开吧，又有点舍不得。这一个有点歪，就留着给10姐妹做窝了，直接一锤子砸个洞，10姐妹做窝正好合适。这个葫芦籽留着，今年继续种。喜欢养珍珠鸟的看一下，这个葫芦给它们做窝，是不是特别好？又好看又省钱。之前很多人问我要葫芦籽，送过的就送了，没有送的就不送了啊。主要是不划算，快递费要10多块，网上你买的话也就6块钱，所以说你们还是自己买吧。这个葫芦孔我开成这个样子，挂在户外给大山雀做窝，它们应该比较喜欢这种环境，但是不能淋雨。这几个全部给10姐妹珍珠鸟做窝，感觉还是有一点点大。好了，全部搞定，大概就这几天，我去户外找合适的环境，全部挂起来。上一个视频我说要好好的感谢一下给我帮忙的小老鼠，这不，今天就准备了。老鼠特别聪明，只要是这个笼子抓到过一次，后面基本上抓不到了。所以说今天我搞一点香水，给这个笼子喷一下，香香的，变了个味道。这样的话，把它们请过来的概率应该比较大一点。好了，等一会儿里面放点食物，如果抓到它们的，明天我给你们表演一下我是怎么放生小老鼠的。大家还记得2个月之前我孵化出来的这一只小鸡吗？养了一段时间之后被老鼠给咬了，
所以说一直放在保温箱养伤。等到它刚好的时候，又得了呼吸道感染，所以说一直在治疗，导致它长的速度也很慢。现在终于治好了，你们猜一下它现在成什么样子了？这就是2个月之后它的样子，感觉越来越丑了，应该是一只小母鸡。别看它现在躺在我手上特别乖，实际上它特别怕人，放到地上根本都追不上，因为它连续生病，所以说也影响了放生的速度。目前来说，外面天气比较冷，食物也不好找。最近也在考虑要不要给它放生，还是说明年开春之后再放。其实我对这个家伙是没什么感情的，因为它一点良心都不讲，说跑就跑了。刚刚从我手上飞到地上之后，我已经追它追了几个菜地了，只能远远的看着它，一靠近它就跑了。看一下有没有1斤半，追了它几个菜地，这是我离它最近的一次。一定要小心翼翼的，他特别喜欢吃玉米，我去给他整一点吧。给他拿玉米之前，我先上个厕所。最近囤了不少纸，感觉还挺实用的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秒杀频道买的德佑洋甘菊湿厕纸，纸巾厚实，用起来滋润又温和。这一包不到9块9，真的很省。还有这些也都是我在抖音商城挖到的宝贝。现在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，超低价入手，官方限量补贴好物，评论区链接在就有机会抢，限时限量，快入手吧！这是他的最爱呀，可惜喂他吃他都不敢靠近我，躲得远远的。我把玉米丢到地上，然后我走开，他马上就过来了。所以说啊，这玩意儿真的是一点感情都不讲。不过我能服它吗？肯定不服啊，毕竟是从蛋开始孵化的。我想把它抓住还是很容易的。逮到它了，我就不信这家伙在我手上，我拿着玉米它还不吃。来，小伙子，这个玉米很好吃的，没有毒哦，不像别人菜地里面放的玉米都是有药的，我这个没事。哎呀，这家伙比我还倔强啊，就是不吃。来呀，小兄弟，给我一点面子。要不是考虑到现在山上的食物不好找，加上地里面很多都有药，我就真的给它给放生了。但是目前有点不合适，放生之前一般的我都需要先做野化训练。这家伙因为连续性的生病，所以说野化相对来说做的比较少。最近吧，别人都在种菜，放出去他就到处吃别人的菜，所以说有点不合适啊。我说嘞，这个素狼吃的这么补，原来是不饿啊。明天我再试一下。最近他的病也是彻底好了，所以说我每天会没事放他出来溜达一圈，就是有点不好管控啊。等到野化好了，明年开春，到时候直接把它给放生了。都有人建议我直接把它给煲汤了，我是舍不得，下不去手，还是把它给放生了吧。以后鸡哥今天铁定是遇到了什么高兴的事儿。刚才看到我之后，不停地对着我转圈圈，差点把我给转晕了，还炸着个羽毛，激动得不得了。难道今天出去找到女朋友了？来，给我们叫2嗓子。别说，今天还是挺高兴的，已经叫了4、5次了。但是前几天他受伤了，哎，越来越丑了。前几天把它放出去玩，结果回来之后头上不知道怎么受伤了，也不知道是和鸡打架还是咋了，反正破了一块皮，不过都是皮外伤，静养一段时间就好了。主要是它这个嘴巴呀，现在变形的我已经看不下去了，所以说今天必须用指甲刀给它修一下，这样它吃东西也比较顺利舒服一点。来吧，开干！不要跑了哦，在这里等我。用指甲刀给它修剪一下，剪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小心翼翼的，以防剪到它的舌头或者剪到它的肉了。鸡哥还是挺乖的，我给它修剪嘴巴，它眼睛闭着，特别配合。剪好了，现在这个样子是不是舒服多了？晚一点我再给它稍微再修剪一下，就特别完美了。目前就这个样子，可以了。今天也不知道他遇到什么事儿了，特别高兴。
但是就高兴那么几分钟，现在又变成这个样子了。准备把它给关一段时间了。我发现这家伙隔三差五的都要受点伤，也不知道在哪里弄的，我都很奇怪。该不是这只猫干的吧？应该不可能，目前来说它还不具备这个能力。你小子可别扑上去啊！如果扑上去的，我一巴掌就要给你打飞1米远了。自己注意自己的言行举止哦。那只小橘猫还是挺识趣的，没有做什么过分的事儿，玩了一会儿就跑开了。你小子最近挺倒霉的，我劝你最近不要出门了，安心在家养伤。走吧，带回家。